哦，第一个瀑布。步行30分钟就可以看到瀑布，来回只要1个小时，票价不贵，又有免费的停车场。抽空带家人走在平坦的步道上，悠闲地享受大自然的芬多精。两位坐啊。我们先去吃饭。嗯。找不到的是我，他没时间。还有什么漆啊、油漆那些？清扫跟这个。这是什么？晚香脆子。哦，是这个晚香脆子。大家都喜欢。有肉吗？因为我要素的。我们金家没有少肉。哦。对那个。没有吃过可以。你也说不要西瓜吗？我没听到。一杯是。它上面都有写啊，你看这个样本，这是120。你要小杯子吗？不用。嗯？点了一个蛋。我们素的话，1、2、3、4。哦。
点点像芦笋，一点点。不错啊，快炒。试一下。这个是这叫什么？是百香果花吗？还是什么？这边怎么办？对啊，只有香蕉，我也用香蕉叶子去弄，就饭还是有香蕉，香蕉啊。很妙哦。好吃吗？很特别。这是菇啊。马告，长得像那个胡椒丝。那天我买这个时候，饮料就用这个。那个小米是在哪里啊？小米粉跟那个面粉混在一起，小米90%，外酥内软，看看。好，开始吃啊。会不会太甜？还很妙的味道，没有喝过的味道。等到1个月。这种三好，你有买就买。萝卜丝的，嘿，四个，这个都是萝卜丝的吗？对。 4个吗？一会儿我帮你用了。干100。特别。这个外卖。那个粉好吃啊。这个季节才有。这个一定要当天吃完。今天没吃完的话可以冷冻，要吃再退冰号。保存方式你可以拍起来。碗这个3斤。没有啊，这个有。你选鸡啊？回来最晚是几点？5点半。好，可以分一下了。啊。7点34分。
那个桥啊，对啊，右滑一下。太有方式。没有，麻烦就帮我找到座位再给。我不想吃，不是在一起吃啊，他们不起啊。你要放这啊？这个。还是你要吃多一点。它蔬菜豆腐条、娃娃菜，跟油豆腐。我要那个油豆腐、娃娃菜、白萝卜。你要葱吗？我要。你要姜吗？要一点点。你要吗？要。酱汁不用。三个人，他不是有。我们这样点很好，萝卜2个，一人1个，这个一人1个，这样就4样，对不对？好吃。